华东沿海每年端午前后5日就出现了江浙沪一带叫它张跳，来去无踪，力大如牛。今天蓝旗与小西领队带着小伙伴们去钓张跳，人品和技术哪个更重要？人肉鱼探乙启动。刚涨潮，流海缓，鱼不会冲到水面，所以抛出后沉一沉再收线。Yes。霸道 VS 强力钩，值得信赖哦。Yes。李林星换上霸道就冲了上去，来了。小李了，上鱼了。对。不大，小双跳。哎，耶！呼！小钢跳，继续加油，搞大的。就这样一个风车搜索过去，在内侧贴的这个壁直线出去，大概还有10米、15米的样子。中，让开，顶，松一把卸力，对 ，OK， 好，这个的，李老板快点收线。好兄弟中大张票了，我激动啊！根本拔不动啊！挺牛逼，哦，漂亮！哦，大，哇！耶！这个大，钢丝磨的，你看看。哇靠，真牛逼！漂亮，小五斤，16磅小5斤，妈的眼睛真准。来了，有不小这个啊？这个船怎么大？不大。哎呀！哎呦！耶！走了！张跳！站船头打流头，终于机会大，刘伟就要小一些，再拼人品。哎呦！别挂了，好了。偷袭，还是给他搞掉了。你背叛了我！领队小西躲在后方，把最佳位置让给钓友，错失了很多机会。你觉得这样的领队怎么样？想来一起钓大张跳吗？关注蓝旗鱼，小西带你钓大鱼。